王菲、那英将携手登央视春晚，时隔20年在合唱重逢来源。网易娱乐剧知情人士透露，时隔20年，王菲、那英将再度携手登上央视春晚，二人将一同演唱的歌曲并非此前传出的根据《相约1998》原曲调重新填词的《相约2018》，而是一首刚刚创作完成的全新歌曲，名叫《重逢》。《相约1998》是历届央视春晚最经典的瞬间之一，也是王菲第一次登上央视春晚。此后她还在2010年虎年央视春晚上演唱过《传奇》，2011年再度登上央视春晚，与陈奕迅合唱《因为爱情》。那英和王菲是相识超过20年的老友，此前二人曾在2015年传出将一同登上辽宁卫视央视春晚，但最终未能成行。而这次20年后在央视春晚舞台的重逢，也注定为央视春晚的舞台再度创造经典。分享赞相关阅读。